还行。大家好，我是阿拉丁哈。今天弄个减肥餐哈，一个凉菜，一个咸菜，回家哈简单表达一下。走了。媳妇儿，今天穿花裙子了。你这话说的对呀，你拿什么？今天我打算来个减肥，一个凉菜，一个咸菜，挺简简单单的，今晚。那就得让你失望了哟。怎么了？我今天又当绊脚石了，又当了。你减肥正好都绊脚石了。那什么？我要做红烧肉。哟，鲜明。我们那老家的特产，叫什么粉条炖鸡。不好意思哈，又让你那个减肥的希望泡汤了。前段时间啊，我跟我的这个英子哈杨总哈，两人有个约定，从现在开始啊，我们每个人瘦多少斤，如果达到多少斤后呢，杨总请我吃饭，如果我达不到的话，我请杨总吃饭。今天是第一天，今天下午我怀着满满的自信和减肥的心情来到家，没想到我媳妇又给我弄个这个，上头了。这是我媳妇提前熬好的鸡，把鸡肉给弄成小块。我估计你这也就开玩笑的，也就是相互找个吃饭的理由而已，出去喝个小酒的理由而已。我跟你说，我媳妇做的红烧肉哈，她做的味儿哈就是不一样哈，非常独特。之前我吃过哈，这时隔半年了，我媳妇再次出产做红烧肉，期待吧。一壶就50张了。好嘞。要虎皮状。下一步要炒汤汁儿。炒个汤汁儿。八角、桂皮、葱姜。刚才接开水去了，那锅了。时间咱晚了哈，上高压锅。好嘞。鸡肉，我给它放蘑菇。提前炖好的鸡汤放进去，它都是这样。不能加纯鸡汤，加纯鸡汤就不咸了。好了。洗好掰碎的粉条。虎皮还是咱下锅，再上几分钟。再上个3-5分钟就差不多吧。要是不赶时间的话，再用那个炒锅收汁儿更好。味美十足。葱花香菜点缀出锅。哎呀，红花当然配绿叶，这一辈子谁来分？渺渺茫茫。好了，鸡汤媳妇吃饭吧。马上开锅了，开锅然后放上点葱花香菜、香油就行了。红烧肉配上这个小鸡汤，天呐，哎呦，有一层小绿。
哎，鸡汤太鲜美了哈。上次是俺丈母娘做给俺吃的，这次是俺媳妇做的。上次是我学喝的，这会用哈。我学会了，盛不下哟。这样吧，你看，红烧肉香不香？来，我给你准备好了，压去吧。又进去。今天晚上的减肥餐哈是这样定的哈。我这边是的，这两个是我的准备的减肥餐，俺媳妇准备给孩子这是吧？哪有？你咱一块吃。你看有我盛一碗的，减重费。你盛少。来，感谢媳妇这个做的丰盛的晚餐啊，今天。啊，今天高高兴兴喝一杯。上你做的鸡。条鸡。油条鸡，为啥？传承咱妈的。传承精髓肯定没拿捏到。不好。这个龙须菜能大。这么大两菜吗？龙须菜。好不好吃？好吃。还想吃红烧肉，对不对？我尝我媳妇做的红烧肉哈。哎呀，肥瘦相间，你吃吧，你吃，爸爸这一刀。啊，给妈妈一个。谢谢。哇。哎呦我操，真香。你这不油腻了？这个。来，我讲，你们喝的饮料是吧？你那边过年有什么主打菜吗？鸡架子丸子。鸡架子丸子。我怎么家10多年了都没吃上？俺吃豆腐肉，俺吃豆腐鸡蛋，没放鸡架子搅碎。下回做鸡架子搅碎了。下回是什么时候？过年说。这能喝我媳妇做的红烧肉啊，减肥就这样吧，明天再说。再热会儿，这就上线了。还行。来，再让小孩矮一点，一个然后大人高一点。好，快快乐乐，朋友们，这就是生活，这就是幸福。这还没到什么时候就跟拉过年似的，不出85不动年了吗？不是？我说到了嘛。那不就过了6月还是年？过年，朋友们。吃饱了。吃饱了，走。快吃冰条鸡吧。冰条鸡这样见面，它就太香了，我跟你说。你买那啥，我这嘴上火就是煎饼给炸破了。我知道。冰条炖鸡配那煎饼，绝配。来。朋友们，今天就到这里吧，下期见，拜拜。再见。